终南山，唐·王维。太乙近天都，连山接海隅。白云回望河，青霭入看吴。分野中风变，阴晴众鹤殊。欲投人处宿，隔水问樵夫。这首诗的意思是说，巍巍的终南山临近长安城，山连着山一直延伸到海边，回望山下白云滚滚连成一片，青霭迷茫进入山中都不见。终南山连绵延伸，占地极广，中峰两侧的分野都变了，众山谷的天气也阴晴变化，各自不同。想在山中找个人家去投宿，隔水询问那樵夫可否方便，